青天大老爷，青天大老爷，我正找您呢。这我这该罚的也都罚了，怎么还把我关在大牢里呀、啊？公堂之上，还不跪下？王爷在上啊！小的昨天多有冒犯，有眼不识泰山，我今儿给您老人家磕头了。我，哎呀，王爷老爷，你看看我的脑子都快磕出大包来了。我，哎呀，你看看我的脑袋都快磕破了。本来是让你悠着点磕的，可你这头根本没沾地儿嘛。好了，算你磕完了，现在来说说正经事儿吧。王爷，你看我该罚的也都罚了，我该赔不是也都赔不是了，我还能有什么事儿啊？我，当然有正事儿，而且是大事儿。大事儿，我能有什么大事儿啊？您跟我开玩笑了不是？大胆牛坏根，还不快从实招来！哎呦，大老爷，我招什么呀？我招啊！这牛怀根，本王只想问问你如何贩卖私盐之事。贩卖私盐？哟，你这是开玩笑吗？你这是没影的事儿吗？这是牛怀根，胆子真够大的，当着说王爷的面你还敢嘴硬？本官这里就有你一车货物。牛怀根，你可看清楚了吧？这什么东西啊？我没见过，不认得。牛怀根，就是那车私盐呢，你当然有见过。哎，青天大老爷，这你得为小民做主啊，是不是？这不能说王爷说我是，小民就是了吗？牛怀根，闭嘴！这个本官自然会问清楚，你只要告诉本官，这车私盐到底是不是你的？我看你手上有一颗梅花痣，你把手伸出来。把手伸出来！哎，这胡说八道吗？你这不是？我真的看见了。你净胡说！你干什么？傻三说你手里头有一颗梅花痣啊？这一派胡言，他的话你也能信吗？我真的不信他，我信你。你把你的狗爪子伸出来让我看看，不就全都清楚了？这二爷，这哪儿有？来，让我看看。伸出来呀！还真有一颗梅花痣啊！长这种痣的人现在已经不多了。哎呦！牛怀根，你现在还有什么话说？傻三儿，真有你的，你一点都不傻。他傻呀、啊？他长了毛，比猴都精的。不许跑下公堂！傻三儿，你这个王八蛋啊！你给我装的这个不认识，那个不懂的，你女扮男装，你蒙人呢你啊！我这是瞎了眼，我上辈子做了什么孽了？我认识你，我牛怀根，你上辈子做了什么孽？本官并不知道，可你这辈子你敢说你不认识傻三儿？我认识他，怎么了我啊？我是做善事。我看他可怜没人待见，我接济他吃的。可是这个王八羔子反过来咬我一口，你们得为我做主。大胆牛怀根，公堂之上竟敢出尔反尔，无视律法，小视本官。哼，来呀，把这个牛怀根拖出去，重责20大板。别走！你小小的县令，你敢打我？你知道我舅舅是谁吗？啊，葛坤，我舅舅是九门提督葛大人，二品大员，他一根腿毛比你腰还粗呢，他一口唾沫，他能砸死你！大胆牛怀根，枉此犯法，已说明同罪。别说一个九门提督了，再敢咆哮公堂，来，再加20大板。冯庆云，你这个王八蛋，你生孩子没屁眼！哎呦，滚出去！我也恕罪，下官有失官仪了。可是这种泼皮无赖事件实在罕见。没事，甭说你打他，我还想踹他两腿呢。倒是永硕挺佩服冯大人为官的气魄，按律办事，一丝不苟，不错。那葛坤你就别怕他，就凭他今天有这么一个为非又作歹、没事就犯法的一个混蛋外甥，我要碰到他的话，我还真想着抽他一痒挠子呢。谢王爷，王爷。
这先皇圣物养挠头还没找到啊？哎，可不是嘛。不瞒王爷说，前日东厂派探座询问王爷养挠头丢失的事情，还说王爷是否在大兴县衙已经报了案。我看这东厂派人来，肯定是会给寿王爷添麻烦的。谁说不是呢？我也是替二爷着急这件事呢。这万一要是万岁爷怪罪下来，这该怎么办呢？二爷您别急，我们一定会帮你找痒痒那儿的。车到山前必有路，二爷我都不怕，你们急什么呢？倒是傻三儿你呀，要多为自个儿那事儿想想解脱的办法，甭替二爷操心。二爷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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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牛怀根，这车私盐可是你的？回大老爷的话，是小的的。寿王爷冯大人，人赃俱已验明，本官将要带这私盐和人犯一道走了。啊，龚大人，此案还未了结，又怎么能移交呢？冯大人，不是老夫要夺人之美，而是老夫是奉平王爷之命来带人赃的。这。这倒叫下官越发纳闷了，这一车小小的私盐怎么会引起这么大的动静？啊！你这狗贼为何发笑？我笑大人您呢，小的不早就跟冯大人说了吗？哎呀，这件事啊，您最好是别管了。可是您不听啊！啊，这下怎么样啊？怎么样呢？啊，这下做了自个儿牙花了吧？狗仗人势的东西，莫非还想吃板子？牛怀根，看着我的眼睛。对对对，看着我。说王爷，冯大人，要是没有别的事，我就带人赃走了。龚大人慢点，您请坐。你胆儿大，金子上面还有字呢。哦，你看，国库的黄金，库不库金，库金库金，真没想到这眼里还有金砖呢。说王爷，何人胆大包天，竟敢盗窃大明国库啊？问题是谁能盗得了这国库？牛怀根，还不快速速招来！我大人呐，我犯点私盐不就是为了挣点小钱吗？我谁知道里边有金子呀？这车私盐是你的，难道这金子是别人的不成？再敢抵赖，大刑伺候！栽赃嫁祸，这绝对是栽赃嫁祸！二爷，他呀，这车祸是他的，肯定是他偷了国库的黄金呐！牛怀根，我不许你诬陷我三妹！